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在这个特殊时期，咳嗽几乎是每个人都要面对的事情，甚至有些人反映肺都要咳出来了。咳嗽问题其实是肺的问题，想要从根本上解决痰多咳嗽的问题，就要润肺、清肺热，保护肺部健康，才能够从根本上解决。今天我们用萝卜给大家分享一个清肺润肺的食疗方，可以帮助我们排出痰多咳嗽的问题。首先，我们先准备1小节的白萝卜，先把皮去掉。白萝卜它是一种非常常见的食物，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都是非常高的。大家都知道，萝卜具有通气润肠的作用，适当的吃一些萝卜能够缓解胃胀气，能够促进排气排便。白萝卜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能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最重要的一点是，白萝卜可以清热化痰，萝卜性寒味甘，可以消积滞、化痰、清热、下气、宽中、解毒。另外，萝卜还能够调节血压，萝卜可以软化血管，稳定血压，在一定程度上可以改善冠心病、动脉硬化等疾病。常吃白萝卜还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，尤其是在冬天，我们可以用白萝卜加冰糖一起煮水喝，可以帮助我们清肺热、养肺阴，帮助我们止咳化痰。白萝卜去皮后，把它切成小块，然后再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左右的百合。百合它是一种药食兼优的滋补佳品，四季皆可应用，更适合于秋冬季节。百合具有宁心、安神、美容、润肤、润燥、止咳等功效。百合含有莲叶质，具有润燥清热的作用，尤其是在秋冬季节食用，滋补润燥的效果会更佳，是缓解肺燥、咳嗽等症状的天然食物。百合还能够清心安神，可用于余热末梢、神思恍惚、失眠多梦、心情郁郁等病症。我们先把百合用清水把它表面的灰尘清洗干净，然后再换干净的清水给它浸泡15分钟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左右的陈皮。陈皮能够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。陈皮它还是一个去痰湿的高手，也被称为是身体的清道夫。陈皮能够健脾祛湿、燥湿化痰。很多人都认为陈皮主要作用于化痰，其实这是误解了陈皮。陈皮它主要的作用是健脾行气。陈皮为什么能够健脾行气呢？因为陈皮性质有些温，而脾是喜温的，绝对不能凉，所以陈皮能够温脾，让脾胃健运起来。当脾胃健运起来，痰湿就自然没有了，这样才能够达到健脾行气的目的。陈皮中所含的挥发油，它有一定的刺激性，能起到被动祛痰的效果，从而使痰液容易咳出，特别适用于缓解湿阻、中焦、脘腹胀满、便溏泄泻等不适的症状。接下来再准备2克的罗汉果花。罗汉果花口味甘甜，饮用方便，内含天然的花蜜，是纯天然的绿色饮品，具有润肺、解毒、缓解咽痛、降压、降脂等功效。它的主要功效有以下这几点：第一，可以润肺解毒。罗汉果花口味甘甜，饮用特别方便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、清肝润肺、防暑降温、调节血脂、养颜、美容等功效。对于烟酒过度的人群、咽喉肿痛、日伤风引起的咳嗽、咽炎、气管炎患者都非常的有效。第二，它可以缓解咽痛，咽喉炎和气管炎患者都可以用罗汉果花来泡水喝，可以缓解病情。
罗汉果花茶它可以护嗓子，可以治疗风热袭肺引起的声音嘶哑、咳嗽不爽、咽痛等症状。另外，它还可以降血脂、降血压。罗汉果花是一种防治高血压、高血脂、肥胖症的果品。罗汉果花中含有的成分有降血糖的作用，可以辅助治疗糖尿病和肥胖症。我们先用清水把罗汉果花和陈皮表面的灰尘清洗干净，然后捞出，直接倒入砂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开大火，把罗汉果花和陈皮煮上15分钟，把它们的营养物质煮出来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3克的枸杞。枸杞它能够滋补肝肾、益精、明目和养血，增强人体的免疫能力。对于脂肪肝和糖尿病患者也有很好的辅助治疗作用。另外，枸杞还能够美容、养颜、延缓衰老。枸杞中含有提高呼吸道、抗病能力的胡萝卜素，在人体内转化成维生素 A， 具有维持上皮组织正常分化和生长的功能。含量充足的时候，可以预防呼吸道感染，提高呼吸道的抗病能力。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可以多用枸杞来泡水喝，帮我们增强身体免疫能力，帮助我们润肺止咳。枸杞清洗干净，用漏勺给它弄出，放在一旁备用。这会儿我们的陈皮和罗汉果花也煮得差不多啦，它们的营养物质都已经融入汤中啦。这会儿我们再用漏勺把里面的汤渣给它捞出来，不要啦。然后我们再把萝卜倒进来，浸泡好的百合也倒进来，用勺子搅拌一下，然后盖上盖子，继续煮上15分钟。15分钟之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现在的萝卜都已经煮得比较软烂了。我们再把枸杞加进来，然后往里面加入几颗冰糖，用勺子搅拌一下。枸杞下锅后，继续煮上2分钟左右就可以啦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下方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冰糖也是能起到非常好的止咳化痰的作用，对于肺燥、咳嗽、干咳、无痰、痰中带血以及咳喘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知道罗汉果花、陈皮加萝卜一起煮汤喝，有非常好的滋润作用。陈皮搭配百合，不仅可以理气健脾，还可以燥湿化痰。加入了枸杞，还可以养肝、滋阴、润肺。尤其是到了这个季节，经常会咳嗽、痰多，我们可以经常煮来喝，可以帮助我们润肺、止咳、化痰。老人小孩都是可以服用的，长期喝对于肺部也是有非常好的保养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